趁吃饭把音响偷偷在弟弟弟弟，你手机呢？我用一下。可不来了。没有啊。哦，搁外头桌子上。哦。然后趁他们吃饭，把提前准备好的放屁音效拿出来，就在吃的最香的时候。你弄啥了？我排个毒，这个屁又不臭，香屁不臭，臭屁不香。我还放这想说明，哎呀，行，吃饭多么随心臭呢？说吃的菜，这个菜吃完了又咋开？你真是有意思呀！你不吃别人还要吃呢。你能不能稍微憋着我在里头啊？他出不来。我都闻见个味儿，你们还没闻见？影响。对，这叫主呀！那你也是吃呗，我一会儿吃了饭嘛。再一再二不再三啊！你该吃吧。你再放往你塞入。肠胃不好，上厕在那边。其实这个屁我一点感觉都没有。我说这个屁不是我放的，你信不信？我放了，你叫我出去！我放了，你叫我出去！好了，别叫了，吃吧。我害怕。哎呀，不就是个屁吗？害怕啥？吃吧，吃吧。哎呦，至不至于。好了，吃吧。不是，主要是这个我真是没感觉。哦，好，没感觉，不是你，真不是你。你有病啊！你搁这补的，你看你给他恶心的。你起来了，拿个出来。不是我，真不是我，真不是我，你问问呢？你快出来了！真不是我。哎呀！不是我，真不是我。你相信我，真不是我，真不是我，是不是他？就是他。我跟你说，就是他俩中间俩人谁放上的，诬陷我了，真不要脸呐！哎呀，弟弟，你别生气吧。其实我找不是你放的。啊，是吧？我都找，那清不是我放的，都是他俩诬陷我的。是我给你放的。你不嘚儿，你不嘚儿，你说说你不嘚儿。